OK， 好，那录音现在开了。那当然了，就是饮料啊、零食啊这些都准备好。今天，今天是个压力或许有点大，或许也没那么大的东西。但我会帮你回顾的，我会帮你回顾的。OK OK， 没问题没问题。好，那我们就二话不说，我们就直接开始我们今天的 Boss 战。问号。直接爆出来了。OK， 那我们就开始我们的很快的一个简单回顾吧。那当然 ，Cosmo， 你会现在来到新方阵，主要也是透过，也是说 Rain 他的委托。那比起说委托，更像是给你第一份作为悟道这个组织，这个像是维护着这个世界的精神领域，或是说。接连着物体领域，也就是我们现实中可以碰到的、摸到的、闻到的、舔到的、听到的。那精神领域则是我们看不到的东西。那这个组织呢，他们虽然没有很正大光明，就是哦，我悟道，但是他们都算是在就像是影子般，默默的在世人的后面做着他们的善事，或者说为世人排除通常以物理来说会发现烦恼。那当然，你也。受到了这个请求，这一个你的属于你这个第一份的指派的任务，那当然你也就是出了差来到了新房镇，来到了新房镇，也稍微观察了一下四周，这个主要以精灵或者半精灵为主的城镇，也是当然的，这城镇让你也感觉到微微的一点点的，算是属于自己的熟悉感吧。但当然也伴随着新方镇的谣言，这个传言还倒是成真了。你也来到了新方镇，悟道组织的分部，虽然说分部真的是哇也算是蛮大的，而也在里头的首领也跟你提到了关于这谣言，这个小小的这个需要情报的任务。你也在这一个城镇在四处走访观察，也随着知道的情报越多，也发现了那他们所说的不存在的餐厅、消失的女性，甚至还有让人令人不解的一去不回的这一些经历。那当然，你踏进了这一个领域里，也注意到了空间也完全不同。那个空间比起你所思想的，或是说你所看到的，当然对你感到最陌生的东西是很多的，但也有看到一些像是熟悉的，像是针线或是一些战术、一些痕迹。那你也在探索这个领域，也看到了那非常昏暗的长廊、血红色的月亮，还有看起来像是有追逐过的痕迹，跟打开的里头有大大小小贴着符咒、符纸跟你。有些算是比较诧异的，明明应该说在现在你是在修，应该不是在窝才对，为什么看到的却都是窝的摆饰，还有一些窝的装饰都混合在里面呢？那你也在来到了，在探索了这一个地方，也最后也来到了像是布满着大大小小面具，还有看到像是雕像的地方。那你打开了门，也看到了让你有些尴尬的画面。当然，你可以眼睛闭着，你也不看。那你开启了门，你也注意到了，那除了你身后那十个女人，有精灵、半精灵、人类这样的各种昏迷在地上，有些应该说他们基本都是有呼吸，是昏迷不醒的状态啊。你也在看到前方门，你打开之后，门也啪嗒。的关上了。那现在你有要做些什么吗？我想要先看一下周遭的东西。好，那帮我甩个。好，我看一下我这是加值加多少。那就，12。OK。默默的在这个地方开始慢慢的往前向前走着，也注意到是
这个地方看起来也确实带给你了一点点，或者说让你感到不适的压力感。那重重的压力虽然比起这其他的地方来说，这里还算空旷，但是你可以感觉到徐徐的、微微淡淡的风声，在这个环境中吹拂。你注意到的都是黑暗的，这个地方是黑暗的，而透过你的夜视，你可以看到徐徐正在飘移的云雾。那这些云雾也没有说到非常的明显，而这些云雾的颜色为红色，赤红色。那个赤红色的云雾让人可以感觉到是让人有些不适感的。那你也注意到周遭都有一些落下的铁链子。我想看一下天花板上有什么东西。这里看起来像是一个开放的空间，但是帮我塞个 Arcana。Arcana？ 嗯。Arcana 算多少？27。好，你轻轻的沙子也，虽然这里对你来说是徐徐的黑暗，而且也看不到太多的东西，但在这淡淡的让人不解的环境中，你确实可以看到上头这个地方是活的。你注意到这你现在脚下站的地方，还有往上看的地方，它也是活的，像是这个地方有些生命。我想听听看，就是深处有没有传来一些声音。可以，那这个话帮我塞 inside， 这个比较平常。inside 吗？嗯。16。你动了动你耳朵，你听到了这地方，虽然它充满了黑暗和云雾，而这地方看起来就像是什么地方都不是，你默默的往前走着，也开始感觉到你听到了一些徐徐的声音，像是金属敲击，锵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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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些很稳，有些顺序，有些节奏，但是这一些节奏又有些混乱。你甚至可以听到些许的像是女性的欢愉声，可是这个声音和你一开始在那没办法打开看里面出来，有些可以打开，有些看没有，但你选择没有打开，你可以看到那些欢愉的影子来相比，这个声音是很小声的，已经没有到很大声，基本上你听到声音都是金属摩擦声，锵啷锵啷锵啷的声响，有远有近。你大概可以感觉到，就是以你纯粹判断的话，最远可能可以到120，可是最近你可以听到30，但你周遭看到的都是云雾罢了，都是淡淡的白烟。那我想要一边警戒着周遭的状况，然后将。我就是先做好备战的准备，然后一边戒备的周遭，然后一边往里面走过去。好，那帮我塞一个 survival。6，没问题。你慢慢的前走着，开始感觉到眼前的景象渐渐缓缓的改变，比起如果是刚刚那完全黑暗的情景，现在的景色也慢慢带来了一些光芒。那这些光芒让你感到十分的刺眼。帮我塞个 Wisdom Saving Throw。Wisdom Saving Throw。哦，21 ，Financial。OK， 没问题。你下意识的闭紧了眼，
然后再缓缓睁开，你发现了一件事，眼前的景象又改变了。原本刚刚是那完全黑暗的，没有任何生命的景色，但是在你睁开眼时，你看到是紫罗兰，美丽的紫罗兰色，还有好几颗，有些带了一些灰，带了一些白。这看起来这一些大树，你在对于来说，在窝也算是看的算是蛮多的。虽然你不是所谓自然的专家，但是你可以判别这些树木看起来都像是窝那里才会有的。你稍微的点了一下，你看到有些是杉木，有些是落叶松，甚至也可以看到好几棵橡木，但是你都发现了这些树木的叶子、花卉都是紫色和白色，而雾气还是存在，雾气现在变成淡淡的紫蓝色。想看周遭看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变化。你想要单纯就是看，还是没有什么特定？那就我先听一下周遭有没有什么跟刚刚不一样的声音好了。可以，这个的话，你动了动你的耳朵，你可以听到呼吸声，这很明显呼吸声，而且是没有一个固定频率，也就是说，这下不止一个人。办法去判断呼吸声的方向吗？好，帮我筛个 investigation。investigation， 调查。17。OK， 你在这周遭稍微多晃了一圈，你也是稍微的看了一下，还有用你的耳朵，还有用你的眼睛来评论这些呼吸声的来源在哪里。你开始感觉到你的周遭这些呼吸声变得比较沉重，比较仓促了些。最后你注意到的是那些树木，在你周遭，不是你手轻轻按着，或是你抬头一望，你看到的这些树都有人脸，刚刚并没有的，但你现在看到的景象是这样。示意图，这些人脸是有上有下，而且没有规律性，但是你可以发现都是女性的脸，而且看起来像是人，这些都是像是活生生的人。你可以感觉到你的手如果放在他们其中一个人脸的鼻子下面，是可以感觉到呼吸息息的呼吸。他们对于我经过这边有什么特别的反应吗？没有，都在沉睡，目前看起来都是成这样，眼睛都没有睁开。那我继续往，就是也是保持界限，继续往里面走好了。好，那帮我塞一个失败。13，没问题。你默默的提起你的戒心，尽可能的不让你的脚或是你的手或是其他地方碰到什么。你慢慢的一步一步的往前走，你开始听到了脚步非常稀疏，是在奔跑的声音。这些声响是从你的左右两侧稍微远了一些距离，你是没办法碰到的距离，所以是有些远的，但可以听到这些奔跑声音是从跟你的方向来去方向是一致，也就是由后往前。我可以直接听一下两道脚步声的差异吗？可以，这个的话比较偏比较细工的话 OK， 那帮我甩个硬塞吧。我算一下，
是就你可以辨别出来这两道奔跑的脚步声都是非常急促的，好像感觉是被什么东西追赶，而这追赶好像你动了动耳朵，你听到了野兽的吼声。你的后方可是没有很近，很远，你可以辨别，可能有100 feet 以上，是非常远的。那我那我往左边那边前进好了。好，往左边那边前进。你帮我甩个 step。对啊。23分 natural。OK， 你非常安静的慢慢的往前走，你也可以感觉到这一些脚步声，仓促的脚步声，似乎也离你的越来越远。当然，和你没有相识，也没有相交，你也不知道除了你之外，或许可能也有其他人在附近，也说不定。你看了一下周遭。也没有，并没有任何的人在附近。那你帮我塞个 constitution， 就是你的体质，没有 saving， 没有 save， 就是体质。我要看一下，17。OK， 你默默的调整了呼吸，尽可能让呼吸的频率和周遭的那些树木一样。你也发现了这些树木基本上。人，好几个人，而这些人，你将你的身子稍微借着一棵树作为你的挡板网，你作为一个 cover， 你躲在那里，稍微的近看一下周遭，静静的 OK 确认没问题，再前往下一棵。你发现这些树的这些人，就像是沉睡一样，你碰或是你敲或是你撞，都醒不来，就像是里头的这些人，他们。看起来有些已经和树已经成为了一体，他们的面部已经化为了紫色和白色，但是你还可以看到有一些好像还没有完全被化成一体似的，有些人看起来还算是活生生的，了不起。而你随着他们的呼吸频率进行了调整，而看到了树巨大的白色的物体。从你的右手边上快速的奔射去，似乎没有注意到白色的东西，毛茸茸白色的东西。过的时候我可以就是在那一瞬间看到些什么东西吗？那一瞬间吗？这样吧，Inside， 看一下。Inside， 十，白色的，毛毛的，毛茸茸的白色的东西。而这白色是你可以清楚的辨别，这白色是雪白色。看起来的巨大的东西是在追逐我人，它你可以明显拍出来，明显比你巨大，巨大好几，大概说两倍吧，两可能要三个你都不大，两到三倍哦。嗯。然后像是在追什么？嗯，但是你没有听到任何的脚步声，这是非常诡异的，就你听到就唰这样唰过去。那我跟上去好了，就是维持着我自己一命的状态。好，那帮我塞个 survival， 你的 style 没问题，因为你的 style 刚刚的塞数，我也用你刚刚塞数。21分 natural， 没问题。你慢慢的秉持着你的呼吸，尽可能的就跟着那白色东西，那白色东西消失的方向往前走。你慢慢的上前走，你注意到你的脚下方。没有任何一丝脚印，那你很可以肯定那东西应该是有穿过，那东西应该有经过这里。你动动你的耳朵，听到风徐徐的在你的耳边
呼啸着，而这森林比起像是大自然，更像是特殊的伪造的贵族的自然空间。你也开始注意到你的前方，从平地，从泥土地，现在也变成了树干。这些巨大的树干、树枝，但你注意到你踩的是没有任何能量的。但你看到周遭却有好几个人，像是人的人形躺在那。你还看到了一只小小的白色的狐狸，大概约略，你大概你可以稍微目测，大概约略的话，大概是40到50公分，其实是不大的。40到50公分。嗯。那我想要观察一下那些小狐狸，那只小狐狸是有看有没有什么意图，或者是有没有发现我这边的存在。帮我塞个 animal handling。11，没问题。你看着这一只白色的狐狸，看起来它好像没有做什么，它只是静静的站在那些开始出现分叉的上方，缓缓的歪着头盯着你看，最后你看着它微微的晃了晃它的尾巴。注意到它的尾巴比起说是白色，更是淡淡的，如同灵光般的蓝。而它的前脚、后脚，也就是它的四肢，都有带了一些蓝色，可以参考一下，长这个样子。脖子是系有着用粉色丝带所绑的。小小的领巾上还挂了两个金色的铃铛。嗯，这个好像在哪里看过呢。嗯嗯，好，那既然都被发现了，那我就走过去，然后看了一下那一只狐狸。对，我想要就是跟他对视，然后看一下他有什么反应。你看他，他看。看起来是没有任何的反应，他只是微微的晃了晃他的尾巴，眯起了眼。所以现在是左右两边有岔路吗？嗯，然后还有这只狐狸的后方也有一条，对，是三条，都是树干的路。嗯 ，哦，跟当初的森森真好像哦。那我就，我先从第一条开始来好了。我想要看一下，听一下第一条是有没有传来什么声音。你动了动你的耳朵，没有，没有什么特别的声音。应该说这三条道路看到的白雾，还有无数的，就像是森林般。当然，比你说是森林，更像是完完全全的，白，一片白。而且往上一看，不知道会通到哪里。可以看到大大小小的，基本上都是树木相交，还可以看到一些树倒在那里，有些带了一些生命，有些则是完全就是枯木。随后你也注意到那一只狐狸往下一跃。他就是这样突然凭空消失吗？没有没有，往下跳。嗯，你往下来看，等一下那里白雾啊，而且有好几条树干是这样子生长，树木是这样子崎岖不平的生长，所以也不知道跳到哪里去。好问，他是往下跃，往下面。哦哦，但你也不知道人跳下去又是什么回事的。然后那三条路都没有什么差别是吗？没有什么差别，看起来你可以确定是三条路是这样子的。你可以看到这三条路都是往上，但是不知道他们会通到哪里。也看到这三条往上的道路左中右特别往上，你能看到以你视野可以看到的范围，左
最左边那条路，看起来是往都是往上，往上之后左边往右，而中间的那一条是往左，也就是变得像是一个 X 的道路，而最右边那一条则是往下。那往最右边那条走。好，那帮我塞个 acrobatic， 走在走 acrobatic 特技，走在树木上还是要那个吧，小心掉下去吧。好，也是啦，我看有，哦，没求团体，没问题。你小心翼翼的走在这，有些你可以感觉到微微的一丝的滑，但是。你还是慢慢的往前走，而且毕竟是往下，所以很有可能很一个脚步不稳就会直接下跌，直接跌落到地上。但是还是不要吧，尽可能的不要。你往下走，你发现又是一个熟悉的景象。这熟悉的景象，你好像在哪里看过？你眨着眼，你看到的是一开始进到这一个世界时。或者说这个领域史，这个精神领域史，你看到的熟悉，但有些陌生，或者说一开始踏入的时候就看到的。我可以稍微回想一下，然后跟前面就是我现在看到的景象稍微比对一下，看有哪里不一样吗？可以 ，History。11，可以。你轻轻的揉了揉你的额头，稍微打探看了一下上头悬挂左右随风左右摇摆的射灯笼，也可以看着周遭那四条铁链发出了叮叮当当的声响。或许刚刚那些金属摩擦声响是由这些铁链这样子发出来的吧。你打量着这跟你一开始进来的鸟群，跟现在看到鸟群相比，基本上是十分类似，但外观是十分类似，这只有你可以确定，这是只有外观，但只有外观是十分类似，你也不确定细节，因为你没有去实际去调查，就是单纯只是看景象，看起来是十分类似。嗯。我想想看，我上次的表局，上次我调查什么东西？我看一下，那我想要去看一下那些菱形铁链。我记得上次上面好像有些上面的符咒，好像有写些就是。暗的符咒，我想看一下是不是一样的。可以，帮我塞个 investigation 调查吗？21 financial。你轻轻的走到了其中一个铁链，依照你凭着你的印象，稍微的打探看一下，你发现上头没有贴符咒，但是却像是刻印，发现这每个铁链上都有。也可以，上头除了暗的符咒之外，甚至你可以看到像是一些磨损、打裂、碎裂的痕迹。而这些碎裂的痕迹虽然可以可能轻轻一扯就可以让这些铁链直接崩塌，或是让这个鸟居直接塌了下来，但你还是可以感觉到有些许的，这是你用肉眼就可以看出来的些许的暗紫蓝色，这个紫罗兰色透明的魔力正在支撑着，让这铁链是完整，这个金属铁链是完整的方式继续像是装饰般的悬挂在那。好，那我。看一下鸟居那边，可不可以看到里面的景象？帮我塞个那个的话，帮我塞个 perception， 可以。
二十哦 ，OK， 哎，九，看不到太多东西，你看到好像有人影，是人影，人形的人影，但是在你视野 max 的范围，也就是60，你的夜视是60，你视线 max 的范围看到这人影缓缓的消失，但这人影你无法确定是男是女，你看到的是一面美丽的艳红色的油纸伞，而油纸伞上头那些雾气虽然掩蔽了大部分的图案，那你看到一个小小的像是樱花的油彩图案在那纸伞的上面。好，那我一边保持着戒备一边往里面走。好，那帮我甩个这个话，帮我甩个考的啊，考的五。好，你慢慢的往前走着，你注意到这些鸟居就和你一开始进来的一样，上头都挂着好几个类似像是符咒或是像是木牌般的东西悬挂在这些鸟居上。那你还发现了越往里面走，墙上开始有一些小小的是特别打造的，明明是鸟居的壁柱嘛，明明就是它鸟居壁柱不是就是两个，你可以看到左右两边的壁柱就是他们有像是有加装，而且这个加装是用半透明的紫罗兰色的像是魔力般不停发着光芒的小小的阶台在附近，而你发现这两侧都有盛装的一杯一杯一杯酒，你可以闻到淡淡的清酒的味道，就是你可以闻到清酒，是清酒，可以辨认出来，你已经走了三个世代，应该是可以辨认出来的。嗯，好。那我就顺着道路往上好了。好，那这个部分帮我塞个 Athletics 体能。啊，我体能是减一耶，救命啊！十，没问题。再往前走时，可以看到这些开始变得崎岖扭曲，而左右两侧所摆放的清酒。虽然这里有淡淡的微风，但你也可以发现明明这里没有下雨，但里头的酒都不停的有小小的涟漪，还可以听到滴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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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往前一看，发现视野也开始改变，那阵阵飘散着青烟的雾气，原本是赤红，现在变为了青色，也就是暗蓝色，这暗蓝色的烟雾开始环绕盘旋在你的周遭，也注意到前面这些道路，你往下一看发现道路变得非常崎岖，你还注意到了这崎岖的道路开始有了痕迹，你注意到上头这些痕迹似乎像是有人走过的，但你感觉到你的身体往后一滑，这个地方有点滑，你没有滑倒，没事。你注意到这些痕迹看起来是脚印，像是爪子般的脚印，也就是人形的脚，是人形的脚，但是在它的脚拇，就是脚的指头都是尖的，就是你可以看到那个脚印是可以辨别出来的。你发现这脚印比大一点，比我大一点，对，一点。好，那就继续往前吧。好，你慢慢的往前走着，开始看到了面前出现的像是派对或是祭坛般的小小的一个布置，但是这里已经没有任何的人了，你看到的只是好几个小小的杯子，里头都盛装着红色的衣服，而周遭则是悬挂着芒草、白玉、玉剑、团子、
甚至还混合了，等一下，那些不是这里除了窝的东西也有修的东西，你看到里头还有像小包或是烧麦，那些食物都像是满汉全席似的，在一个扁平十分矮又宽的桌子上，但是你发现这些食物都是冷掉的状态，而杯子你算了算，十个杯子里头都有遗体，都是红色的遗体。我可以判断出来那个遗体是什么东西吗？你要用什么方式判断？嗯，看，我想要用我的身上的剑士，然后稍微戳了一两下看看，戳水，然后戳，没有白，普通的水，戳，这个是不用塞，戳普通的水。那我可以闻看嘛，就是你知道那种人家科学家有没有味道，就是。问味道吗？问味道可以，这个帮我塞 perception， 这是嗅觉判定。啊，没错，团体。你可以闻出这味道十分的甘甜，就像是糖蜜。过你嗅了嗅，这个糖蜜的味道十分的浓重。你想起了有时候还蛮喜欢吃甜的，但是这个甜度大概是比它。喜欢的甜度，还有根本就是砂糖的味道。你还可以闻到这一个，除了这糖蜜的味道之外，还飘出了淡淡的、小小的花香味。而这花香味你无法辨别，但这花香味你无法辨别是什么品种。但是你想起了曾经你的师父好像说过了一句话，说过了有些鬼会利用一些东西来迷惑凡人。引入到他们的监狱，你可以辨别出来，这一个应该就是他引入那些人的小小的利器吧。有些鬼会运用道具去引诱别人吗？嗯，也就是他们会借由一些媒介来引诱人。引诱人进到这个领，或是让他们不出去。我先，我想要先观察一下，听一下附近有没有什么生物的气息之类的。可以，这也是听觉判定，帮我塞一个 perception， 这是听觉。19。动了动你的耳朵，你听到了微微的像是有什么东西燃烧的声音，还有你听到了什么东西是小小很小声很小，但是你听到的声响。那我想要就是用就是先把我的剑士甩干，然后收起来以后，我想要拿就是我的那个我的刀子的刀鞘去掀倒每一杯的液体。OK， 这些液体看起来就好像是水一样。你插进去之后，刀子有些湿，摔一摔是会干，是会一直不停的滴下流下的，它不会依附在上头。嗯，那我要先把它没有，它没有粘性，它没有粘性。好，那我要打翻那些杯子，然后，食物就先那样子吧，就是把那些一起打翻在地上就好。OK， 那。在你在做这些事的时候，也帮我塞个 slide hand， 我来看一下，因为这个是用什么样 的方式去摔slide hand， 技巧性的摔还是？17。你非常有技巧性的，尽可能的不会
打扰或是惊扰到那一个身心，你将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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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盛装的红色液体的杯子往旁边一倒，尽可能的也没有用到一次声响。你看到这十个杯子的液体也在你的巧手还有安静的动作之下，现在液体都流到了地上。帮我撒一个阿卡纳，好16。你注意到这些液体倒下，一般来说倒到地上，那如果没有任何一个方向，水就会停留在原地。那你注意到这些水开始四处的分散流，你发现五个往东边，五个往右边，而这些是东北跟西北，这样东北方跟西北方向。而这些水在流向的这两侧的方向，你看到了他们就像是有意识性，明明你刚刚刀子戳进去拔出来甩一甩，这些都就像是普通的流水，但是为什么倒到地上这些流水开始凝聚了，都是有方向性的，开始慢慢的凝聚。反正就是往那个地方方向前进，两边，东北或西北。看到东北西北都是没有门啊，没有建筑，都是空旷平原的地方，非常的空旷。那就往东北吧。好，那帮我撒一个 survival 过来看一下。survival。嗯嗯。7，没问题。在你往着东北方走，你开始注意到，你往越往这地方走，越开始感到微微的熟悉感，熟悉的叶片，熟悉的森林，熟悉的高山，熟悉的五月的味道。你开始注意到地上出现了一些划痕，但是这些划痕都带了一些年代，甚至你可以看到好几个微微正在发光的蓝针，还有丝线。但是这些正在发光的针和丝线，就像是已经被谁破坏似的，他们都只在原地，渐渐的散发着微弱的光。那你也可以辨认出来这是你师父的，你也可以辨认出来他还活着，因为这些都是附魔的针。只要有光就是还有，那如果没有光就是没有生命迹象。那如果说这是师父留下来的还带有光的针，他还活着，那他到底去哪了？你明显也继续往前走着，你开始注意到前方的森林也变得昏暗了些，可是你也感觉到味道变得更加的重了，那如同汤蜜般淡淡的香味。而你也开始听到了像是青年的欢笑声从四周传来。帮我甩个 Wisdom Saving Throw 去抵抗这个 Wisdom Saving Throw。 OK， 我看一下哦，这样加起来是16。没问题，你努力的去抵抗这一些，很可能一不小心一分神就会陷入其中的香味。你秉持着你的呼吸，尽可能的将你的呼吸，你还是有在呼吸，但是将一切可能的不会闻太多的状况下，我慢慢的往前。你也听到那青年的笑声开始变得越来越明显，也开始逐渐的看到熟悉的属于在窝那里建的岩山，那岩山的两壁上头也都像是有被打过、交战过的痕迹都留在那，也看到了前方有着淡淡的黄光。你看了一下四周，这里看起来没有什么人，但我想你帮我塞个 inside，OK， 好。我看一下，
这样子加上去的话是，我 inside 这样加上去16，没问题。你感觉到有什么东西往你的背后的方向靠近，你下意识的直接，你要往左还往右退？往左往右？让你选，5、4、3，左边。轰！你往左边一靠，你靠在岩壁上。轰！你看到后头巨大的木棒子，这个木棒子上头哦带满了针刺，而这些针刺，你还看到了这些针刺都是金属，而这些金属你也可以很确定的是，这不是一般的，这是魔法的，也可以确定说这是属这地方确实是精神领域。而这个鲜红的快木色的巨大的棒子直接从后面往前的呼啸而过，你睁大了眼睛，还好你没有站在原地，但这个方向你看到的这个棒槌慢慢的往前方移去，你看到上头是没有任何的界限，或者说这个棒槌巨大的像是巨人才会拥有。这样子，这个材质，而且这速度是带快，没有到非常快，可是有点快，直接呼啸过去。我有办法判断出它的原理是不是跟我们一开始遇到的那只爪子会是一样的？是，你可以这个不用猜，你可以直接辨认出来，是没有错。黄光哦。那好，那我往就是绷紧神经，然后往黄光那边前进。好，那 stealth 这样，20非 natural 没问题。你慢慢往前走着，最后你看到了一个有着白色长发的男性，他轻轻的。放下了左边跟他恩爱的全裸的女性，当然你眼睛往旁边飘就可以了。你看到这全裸女性，看到她那位女孩子对她神魂颠倒，也看到这位男性轻轻的将她安置在旁边的沙发上，轻轻的站了起来，缓缓的看了向你，最后他扬起了嘴角，帮我塞个 Wisdom Save 再一次。你看到他伸出的手，动了动他的手指，对，动了动他的手指。我对男生没有兴趣啦。Natural 团体，谢谢。果然，你皱了一下眉头，你看着他对你动了手，你发现他像是有些愣住的皱眉，看了一下你，也看着这一位美丽的，大约看起来约略20尾30出头的这个男性，就是。像是有些不满的皱着眉看着你，他并没有说任何一句话，而你随后注意到他的表情似乎有些改变，似乎想到了些什么，他咬紧了他的牙关，默默的倒抽了一口气，他看着你，像是想到了些什么事，随后你听到了一声哭喊，那声哭喊。是他所发出的，而是他后方的女性所发出的巨大的像是悲痛的哀嚎的声响，随后也看着这位男性默默的睁开了他那额起的双眼，也看着这女性他的小腹内慢慢的裂开爬出来的有刺只有一个眼睛，长着一个角的，如同婴儿，可是有如同怪物般的奇怪的生物，请帮我骰神仙宫。好烂哦，这个人好烂哦！怎么会遇到这种烂的啊？真是的。
来到十八，十八 ，OK， 没问题。我看一下哈，然后这个女孩子已经断气了。对，这样子的话 ，OK， 我知道了。好，那你是最先开始的。你看到这个如同怪物般的婴儿问号爬了出来，摇摇晃晃的用他那尖尖的手，你注意到他的手指甲，特别是指甲部分银色的，看到他爬了出来长向天长啸，或许这可能是他出生的第一次的说话，或是他第一次的哭喊，但真是让人感到恶心啊，血淋淋的。那干什么？要做什么？我跟他离几 feet 啊？很近啊，15而已。15 OK 好，很近。那我大概就是，那大概会掏了一下眉，然后说：“怎么？我让你想起什么东西了吗？”然后我想使用这个东西。有。OK， 那就是远程攻击，就是用你的远程 ED 20加这个的话是加那个敏捷 ED 20加敏捷，然后由于是没有任何的熟悉，没有任何的专就是收电子，所以就是 ED 20加你的远程，这样就是加你的敏捷 ED 20加 DEX 敏捷调整。OK 好，然后你要同个方向吗？还是分散？分散好了，我想要两只去拍那个小只的，然后一只去拍大只的。OK， 好，直接加敏捷嘛 ，ED ED 二十加，对对对，就是我只要你骰子就可以了，然后这骰完就可以就是有中就是全中这样子，就是我会分别看每一次。OK， 好的，那我就骰了，总共的话是16。刚刚好两个都中了，好，那就是同一伤害，来，你就杀一个 ED6， 因为就是他们会那个，ED6， 然后你再为婴儿再杀一个。你说所以我杀两次 ED6 吗？对，第一次是两次，第一次是六，OK， 六杀。第二次是三 ，OK， 没问题。然后是九点，没问题。你看，你将你的背包里拿出了一个小小的用袋子所装的一个手掌心大的小小的飞舞的，像是机械或是金属的小蝴蝶们。看到这些蝴蝶在天空飞着，也看到了这一个青年还有婴儿。而那个婴儿，当然两个蝴蝶停到了婴儿手臂上。那随后看到这青年虽然闪过了大部分的蝴蝶，但是其中一个蝴蝶动，毕竟这些蝴蝶是会分裂的。其中一个蝴蝶停到了他的左手的手背上，一个爆炸声响，砰浪的声音，开始感觉到周围这个爆炸之声，烟雾缓缓的收集，但是你发现这些烟雾都是轻电深蓝色的烟雾。而也看到了这婴儿开始发出了哇哇大哭，而这个男性只是勾起了微笑。你看到他的身形不停的在改变，他的身体姿态不停在改变，但是他现在还是男人的样子。那他还要做那个 Dex 的 saving throw。婴儿的话是在18。过了，然后这个男人这样子加起来塞的是15，都过了、好的好啊。那再来就是这个音乐。那你要做什么？报告，我想要稍微跟他拉开一点距离，再拉开一点距离。OK， 这个是不会吃阶级，因为你距离他15米，所以是没有那个的。那你要怎么拉？你要拉多少？大概多少？往后退吗？20。OK。我家最低的远程是25吗？远程最那就25，就压在那个远程的那个，刚好 OK， 就是
跟他们距离40，刚好是40 feet。OK， 没问题。那再来就是那一个婴儿，你看那婴儿哇哇大哭的，像是感到疼痛般的从这所谓的他的妈妈肚子里面爬了出来。你可以感觉到这婴儿的皮肤是偏红色，当然的，这个看起来就像是独眼巨人，只是婴儿，不是独眼巨人，是独眼婴儿这样子。那这个独眼婴儿默默的爬出来之后，随后砰的一声，用他的小小的手往地上一捶。卡什么？帮我塞个 dexterity save throw。dexterity throw。OK， 可以，我觉得我可以。14，这是，没有过，差一点。砰！这个狠狠的敲击，让你下意识的你要往后一跃，但是来不及。这个敲击，这个声波，你看到裂痕缓缓的咔啦咔啦咔啦的往你的方向迈进。你睁大了眼，尝试要闪过这些裂痕，但是其中一个裂痕所造成的，等一下，那是电吗？闪烁的紫罗兰色的电光直接电灼了你的左小脚，你受到了四点伤害，就这样，四点电伤 ，lightning damage。OK， 好。没问题。好，那当然的，我来贴一下，虽然这是大人，不是小孩，但是独眼巨人还是试一下吧，好了，试一下独眼巨人长什么蛙哥。只是他是独眼婴儿，独眼婴儿啊。OK， 那再来是那男人，你看到那男人只是缓缓的咔啦咔啦的蠕动着他的身体，也发现他的样貌开始改变，注意到他的背部稍微凸起了一点，而他已经刺了大概是整个身体，还有左半手臂的手也开始在变形。你看到他动了动他的手，他直接握住了那，你看到了，那不是就是刚刚那个棒槌吗？你看到这个棒槌往你的方向直接丢了过去，用丢的方式丢过去。他塞了14，有中吗？刚好14。我看一下，等我一下啊，我看一下。是的话，刚好中，可恶！而这棒槌狠狠的砰，直接打到了你的身上，你受到了两点，这个是两点伤害，他塞的没有很高，两点伤害。他的回合就这样，你看到他是原处原地没有移动，然后他轻轻动了动手，把这个棒槌叫了回来。他是用叫的方式叫回来。那我看一下，那我喝罐水好了。好，但是血量我有点怕。好欸，还有要做什么？然后，我想用我的主动作去观察这一个环境。不对，我主动作已经用过了，靠腰。护身动作，看有没有就是你的，对，你的盗贼柯宁安选也是包含的。那我就用我护身动作去看一下周遭环境哈。好，那 OK， 那好，我给你，我就让你用你的肯尼亚去做这些事情，可以帮我塞个 perception。这样的话是16，没问题。你观察了一下这个环境，当然你现在离他们是40 feet 的距离，所以是有些远，而且也是比较安全的。
那你也注意到是这个40 feet 的距离遥远，而也可以确定是这个婴儿呢，他是似乎是在往你的方向匍匐前进。而周遭，你看着周遭的环境的话，你可以发现周遭刚刚这个或许是这个婴儿一踏的关系出现了一些裂痕，你看到了边界，你看到了也就是中，也就是这个地方的边境。你发现这地方看起来像是一个圆形的高台，而你来的地，当然你来的位置当然是下方，而从南方这样往上的话，确定的是这是一个圆心的一个平台环境，而这男人的后方则是倒下的女人跟沙发。看起来他这附近似乎没有其他东西，也就像是一个决斗场般的，只有你他还有那个婴儿。而且如果说这个婴儿随处在踏，可能又会更多的崩溃跟崩裂吧。你看了一下周遭，虽然不确定会发生什么状况，但你知道是这些浓烟虽然遮了大部分，但是你还是可以看到那个尽头，而且这里可能掉下去可能不是好事，这是你可以判别出来的。所以也就是说附近没有什么类似可以躲藏的点，就是没有，但是有雾，有雾，但是都是靠在边境部分，这些雾都是在边境。好，那我先这样好。好，先这样。OK， 那再来是这一个、欸。如果要 hold action 的话，是用主动做，对不对？对，这是主动做，这个没办法用， okay. 因为他就是说你 delay， 你 delay 一个回合，然后这个触发，然后你就赶快就直接出过来，对，所以没办法。OK， 那就先这样。OK， 你轻轻的将药水将那。用着小小的瓶子所装的药水突然灌下去，感觉到你的伤势，至少说你身体是没有任何伤，但是你可以知道你的灵魂破损是有修复的。也看到这一个婴儿也从天又开始狂笑呐喊，看到他直接像是往你的，因为他距离你是40 feet 嘛，他开始往前跑步，看一下他的移动是30，那这样他可以跑30的话是5 10 15 20 25，他到20 20 25， OK 25，你看到他直接哭喊呐喊，而落下来的这是好几块巨石，请帮我甩个再帮我甩个 dexterity saving throw， 这是障碍物，从天而降障碍。虽然是我想要的掩蔽物啦，但是也不是从用这个方式下来的吧，可恶。19，没问题，你很华丽的躲开了，闪过了大大小小的石块们，可以看到石块咚当咚当的落到了地上，你也注意到它这个石块封闭了你来的路，那至少你没有被压住也算是不错了。你看到这些大大小小的石块散落在附近，也注意到这算是一个天然的掩蔽物或是一个天然的掩蔽点，但这掩蔽点看起来也并不是太好的事，毕竟你往后看你来的路没了，你 来的路被封死了，你只看到就是是你看到就是现在变成是一个小小的竞技场的形式。如果要地图的话，来吧，我已经准备好了，我画好了。OK， 我希望我的手机它跑得动，不要拉跑一下。如果没有的话，我可以用截图方式给你，也不用担心，我可以用截图方式。有了，这是一个不错，反正就是，橘色的那个就是可以躲的地方，障碍物10块，对，10块，OK， 好，可以，对，让你知道对是什么环境，也看到了这一个
男人开始是咔啦咔啦的看到他的身躯在扭动，而他也慢慢的体型开始变大。他这一回合他并没有做任何的攻击或是移动，他正在进行转变，他用他花一个回合进行转变。那你要做什么？他这边对哇，我好像也阻止不了，所以我也想直接去揍，用我的那个袖剑，然后用那个好，直接用我的袖剑去揍那个好了，那个独眼独眼巨宝宝。OK， 往前吗？你要往前吗？没有，就是用色的原色。OK OK OK， 你是原色。我的原色 OK， 来。看一下哦，加上去的话是17中。老鹰第四加一第四，5，没问题。你举起了你手腕上的袖剑，当然你晃了晃你的手，你看着瞄准这个不停在哭喊，不停在哀嚎，不停在哇哇大哭的这独眼巨宝宝。当然你看着这个宝宝，你朝他那因为爆炸而出现烧有一点微微烧焦痕迹的双臂，你朝着他的右臂直接发射了一件箭矢，狠狠的插到了他的身上，让他发出了哭喊。这个哭喊也注意到他的身体开始出现了淡淡的黄光，似乎是裂痕。好，但他还站着。那我想 ，OK， 那我想要我的附赠动作的 hide 可以躲多远 ？hide 就是躲藏，就是你可以，就是说你不需要用主动做躲藏，你就是你还没有用到你的移动回合，所以就是你就是移动到哪里然后就躲这样。所以那我可以就是借由下面这块雾，然后躲到这块石头后面。可以啊，可以啊，当然可以。帮我塞个，那我帮我塞个 stealth， 就是你躲藏，那别人要打你，他们就不需要先找到你。等一下我看一下，我算一下，17加5的话是22非 natural。OK， 22非 natural， 那他们要找你必须要塞过22或是22以上。好，那再来是这男的，你看到他开始扭曲的身体开始变得慢慢的硕大茁壮，他现出了他的原型，来，我放大给你看一下，是狐狸吗？耶、yeah! ，好恶心啊！他长这个样子。那他的回合就这样，他尝试的要找你，但是我刚赛他没有过，他并没有找到你。再来是、okay. 是，那再来就是因为你躲藏，然后再来是这个，对，我忘记我把婴儿弄掉了，他哭到我忘记他的存在。好，看到他再度的往地上，当然他哭的直接往地上一踹，来帮我做个 dexterity saving throw， 开始注意到周遭开始出现了裂痕。阿布手工地用花的。我看一下，加上去的话是15，没问题，你过了。你看到他直接往地上一踹，你看到地上开始出现了零碎的裂痕，但幸运的是，这个裂痕并没有来到你的脚下，或者说，当然来到你的脚下，你直接就直接闪过，也看到这些裂痕发出了闪烁的电光。那当然你没事，那再来你要做什么？因为刚刚我已经帮那个男人闪过了，他现在已经是鬼了，鬼现在不用叫男人，他是鬼了。这是鬼。我看一下，我看一下我的卷轴，我拿一下我的卷轴，等我一下哦。没问题，我看一下。等一下，我更新。
我截图一下，图一下。没问题，没问题。等我一下，哎，这个东西。如果我用这个，是不是会暴露我的位置？快一下。你可以先后顺序啊，哦、你的 bonus action 可以先后顺序啊，你可以先放再用你的小婊子打法、啊。我出现了，我又躲起来了。好，可以用。对，那我就用我的小婊子把它打法好。那我就不用卷轴了。OK， 好 ，OK， 好，好，那我就。那就拿起我的袖剑，然后我想要射那一个巨鹰。好，巨鹰，嗯，他真的叫巨鹰，取得真好。对，这个，这个就是巨鹰，真的是不用讲了。我看一下哦，诶，加上去的话是22非 natural 中。然后伤害是16没问题。嗯，你瞄准了这个婴儿，大眼放出了一箭，看到这婴儿似乎下意识意识到用他的手挡住，但是他的手挡不住他那小小的银色指甲，根本绑不住这样的攻击，而也看着你的箭矢狠狠的穿破了他右手的手心，他痛苦的发出了哭喊呐喊，他身上出现的如同十岁的裂痕也变得越来越多了，也看到了这婴儿比起说是像是有着人的血肉，但像是比起像是鬼一样，看到他的身躯变得越来越像是比起像是有血肉，更像是木头或是石头，甚至还比较硬或是无机物的材质。那你还要做什么吗？我要用我的附身刀做躲起来。Hide， 来再一次，就要冲塞。Hide 就是你的 stealth。嗯、看一下哦，14，完蛋了。OK， 那再来就是这个巨婴了。看到他揉着他的眼，慢慢的似乎正在照着你。他塞了这个加他的14，他注意到你的屁股了。你看到他一。2、3跑到你的后面，你看到这婴儿一边哭着，一举起了他的双手往你的方向。第一集，他第一集塞了13，没有中。而他的第二集塞了8，好，没中。你看到他往你方向撞撞，直接抓了2下，你往后躲开。但是当然，他现在。往右向天长啸，糟糕，位置暴露了。干嘛？OK， 当然的，他的父亲也当然懂。5、5、10、15、20、25来到这里，卡斯莫里看到他直接像是看着你似的，直接握紧了他那巨大的棒槌，往你方向直接投掷了过去。他塞了，这样子的话是18有中吗？中了。这一个巨大的棒槌狠狠的砰，直接打中了你的腰部，你狠狠的被摔到了这岩石的障碍，这岩石壁上，你受到了 total 是这样子加起来是6点伤害，6。看有够痛。就这样， okay， 好，就这样。那你要做什么？嗯，那我要拿起我的，我要用双手拿我的那个方的武士刀，然后我想要砍那个巨鹰一刀。好，来，14非 natural 中，然后双手的话是1d10。哦，我拿到12面骰了，不好意思，我找一下我的10面骰在哪里。嗯，这个重骰。
然后我的实验骰在哪里？你可以拿100，像1D100，那也是10，那也是10。1D100 是10，就是把那个，假如说是70，就是7这样子。OK，我找到我的实验骰，所以，9 How do you want to do this？ 就一般般的把它干掉就好了。直接把婴儿除掉，太吵了，好，没问题。你八七的你的武士刀用双手狠狠的往这一个独眼婴儿的方向，当然的，你已经看到他身上已经有好几个小小的裂痕，还有这些光芒都十分的灿亮，还有明显。你握紧你的刀，狠狠的像是裂，往着裂痕的方向狠狠的砍了下去，也看到这婴儿发出了哭喊、尖叫。而最后他直接东奔四睡，这是离这四分五裂的婴儿现在也不是婴儿，这是好几片微微的在发光的木头碎片罢了，看起来就像是一眨眨眼，或许是因为没有成型，还没有自己独立的意识或是独立的想法，所以这个鬼还不算是鬼吧，因为才刚诞生没多久嘛。你眨了眨眼，看着这婴儿已经变成了木头碎片，你要做什么？我要用我的附身动作躲到那堆雾里面。好，帮我甩个 hide。 好 OK， 好，没有问题，我看一下。加起来是16，没问题。你默默地将你的身影直接埋藏在这不停飘散的轻雾当中，最后也看着这巨大的鬼咚咚咚走到了这里，你看着他正在寻找你的身姿，他塞了17，他默默看了一下，注意到你的位置，刚好你的一个小小的脚露出来。看到他直接向天仰吼，握紧他的大棒槌往地上一锤，帮我塞个 wisdom saving throw。 好吵，为什么在这里好吵？你说 wisdom 吗？看一下，15没问题，没问题，你过了。你感觉到这刺耳的尖锐的声响从你的四周传来，你也感觉到这些声音就像是杂音尖叫，比起说是一般的摩擦或是那种噪音，更像是女性的尖叫声。你看着这个鬼东看西看，似乎有些不满的往地上再跺了一脚，但没有像那个婴儿，没有不一样。再来是看什么，要做什么，他就只跺一脚而已，这样。OK。好，要进去攻击是要在5 feet 以内，对不对？是，你就是必须要到这里，像是这里贴到上去打，这样就是要贴上去打。哦，所以我可以就是贴上去打，然后再用我的附身动作再躲回来。你要变成你的移动速度要移动要够了，这样子是5 10 15 20，你没有40 feet， 没办法，你打完你要往后退，就得这样子，你可以退到这。便可以到这里，你要躲的话。OK， 那我就打完近战，然后再退回来那里。OK， 那就冲上去打。好，来。好，你要拿着拿抄起我的武士刀，然后一样就是拿双手。21 finisher 中，然后再来是伤害的话是5。没问题，你握紧了你的刀刃，狠狠的往这个巨大的鬼的身上直接砍了下去，看到他发出了痛苦的闷哼，确实是有受伤的。你看的是从你是从砍他肚子，这样肚子右上左下这样唰挂下来。好，那砍完给来算哦，躲起来，躲起来。好，帮我塞一个 hide 武士手，这下可以来。好，我看一下我的价值，我记得是加5多了。好，这样的话是19，没问题。好，我知道了。那再来就是他，
看到他咬紧牙关看着周遭找寻你的位置，但他并没有找到你，他塞了屎。看到他愤恨的往后走了几步，咚咚咚，最后你注意到天上开始落下了更多的石头。帮我塞个 dexterity saving throw， 天降鼠头来了，鼠头太多了，鼠头。哎 ，on nature 团体，没问题。你看到石头开始从天而降，你注意到你前方的这个石头被打成两半，就像是这个石头雨，或者说这个空间，或许这个鬼是这个空间之主，它可以塑造吧。现在石头的位置是这样，嗯，现在多热。OK， 等一下。哦哦哦，好多好多好多。OK， 没问题。就这样，那你要做什么？我看一下哦。哎，这样有60英尺吗？有啊。60英尺大概是一个是五，一个是五米，所以你离他的话是五十、十五、二十 feet， 所以其实还蛮近的，没有，所以60 feet 不用担心。嗯，你要超过的话，你变成要站在已经被堵住的路口，然后要射最后面，对他们那个边境最边边的边境这样。嗯，那个是60。嗯，照惯例打 BOSS 战都会有第二阶段，所以我决定，先用袖箭射一波吧。好，哎，哎，这样的话，我就被发现位置了，对不对？嗯。好，没关系，我先消他血。好，我想要先稳定的消他血，剩下之后再说。那我就一样用就是袖箭去射他。OK， 来命中。哦，我只有少要7而已。没有中，你举起了你的手，咔咔，抽着机关，看着袖间从你的手心放射出来，可是它直接插到了这鬼旁边的这颗猪头上。猪头大法，好，我要躲起来。好，躲哪里？哎，右边那一颗石头好了。好。OK。然后 ，Hide。Stealth。哦，好玩，哇，好玩，玩到了我。那个13。OK， 那再来是他的回合。看到他慢慢的动，看膝盖动，动，似乎在找寻着你的存在。然后他塞了15，塞到你。好的，1、2、3、4、5、6、30，他冲到了你的面前，直接给你当头棒喝，给你锤下去。他塞了17，再加他的攻击，23，有中吗？被你中，中了。你看到他狠狠的冲你头颈，哐，直接敲下去，你受到了4点伤害。好，我还活着，我还活着。好，那你要做什么？他就在你面前，要躲很难。嗯，这个距离会借机这样，就是如果没有那个的话，那你要做什么？如果我不是用附赠动作的后退，就会吃借机，对不对？那你就没办法躲。那我你的那个只能用的，只能三选一这样。嗯，那我先喝一罐水，然后再害他，应该可以这样。你可以先喝水，但是以害的来讲，
我给你躲，可是有劣势哦，因为你就是在他面前，就是站在人家面前。哦，对，我往下躲。我想也是哈，因为我想说就是退到雾里面，然后再做移动、去做躲藏。就我可以给你躲，但是劣势，因为他就直接看着你躲、啊。嗯。哦，对，就看着我直接躲到雾。对对对对对，所以我可以给你骰，但是劣势。好，没关系，那我先这样子好了，我先喝水。好，那再来就他了。你看到他直接，对，我还有附赠动作，我还想做附赠动作。OK， 主动作喝完水以后，我想要用我的那个撤，是撤离吗？撤离，你只能撤一点点，只能撤一点，也不能说跑很远这样子。但是他没办法打你，就是他没办法打你。那如果是撤到这个地方，可以。对，然后我移动回合还可以使用吗？还是没有办法？移动回合就你已经用了。哦，对哈，你就用了。哦对哦，那我想要改移到这个地方，就这里了。OK， 好，没问题。可是他是看得到你的， okay， 然后看着他， okay， 当然的，他甩着他的棒子咬了咬牙，往你的方向直接冲。在他暴冲之时，这因为石头的关系，猪头他直接石头直接撞过来，所以现在第一个帮我塞个 dexterity throw， 猪头的攻击来了，看一下，痛，16，你看到这些石子，你躲过了这些四处往你方向泼的石子，随后他举下了棒子往你的方向垂下去。他塞了，这样子的话，15啊，中了。而这棒子狠狠的砰，直接往下一锤，你受到了4点伤害，这个加起来是4，就这样。OK， 好，那我这样我还是会吃戒机吗？那我想要先用我的附赠动作，就是撤离到那个雾里面，大概在这个位置。好，可以。然后我想要使用，但是看得到你的，因为撤离就是 disengage 就这样。嗯嗯，我知道。然后我要使用的是，使用一张这个卷轴，可以帮我塞个 1D20， 我看一下。好。哦，一。我来看一下你的是什么。就是开表单时间。OK， 好。你眨了眨眼，你看到上头麻麻密密麻麻的字，你在缓缓的念完之时，你感觉到你好像可以操控火焰呢，啪啪！等一下，这没用啊，Control Flames， 尴尬。Control Flames 那个是控制火焰，无害的控制火焰，对，无害的控制火焰。没有火，而且这里没火，尴尬了，尬。有个尬，也这时看到这头鬼直接再度的往你的方向直接冲了过去，帮我塞一个 dexterity saving。他要撞破石头了吗？对，石头。加上去的话是23分 natural， 没问题。你看到他直接往你的方向冲刺，你闪过了那些小小的碎石，最后他要用 grapple 往你的方向抓你。他甩了22被 natural， 抓到了。你被他抓起来，你看到他
往你把你往上高甩，然后直接砰，直接往把你往地上砸，你被甩到这里来。你看到下头的裂痕，你张大了眼，你看到这些裂痕发着电光，你受到了五再加他的这个伤害的话 ，OK， 你受到了六点，这是六点，加起来他没有伤很高，六点 lightning damage， 噗嗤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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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嗤，报告到了，到了，是吗？是到 OK， 帮我扣一我，帮我塞个 ED 二十，你的回合 ED 二十。嗯 ，OK， 没问题。A 二，嗯，一个叉叉。好，再第二个。十五一个圈圈，再最后一个，想确认一下。十五，没问题，我知道了。你感觉到你的视线变得一片昏暗，最后疼痛、刺痛从周遭传来。你再度睁开了眼，你发现另外一个更尴尬的状况。虽然现在你不是在那个鬼面前，但是你注意到你现在被困在一棵大树里，你不停的扭转挣扎，但是你。虽然你稍微看一下，你感觉到你现在是被压缩，正在被压缩的状况。仙宫没有结束，但你的 HP 是一，现在是一，你要做什么？所以我现在没有办法动吗？你可以做任何事情。你现在是很渺小、很狭小的空间，你可以将你的手伸到你的口袋抓出一瓶药水喝，这是可以的。但是你没办法说做大动作，就看你要怎么做。你现在是被压缩中的。总之我先喝一罐水再说。好，今天跟七也太有缘了吧。没问题，代表好啊，手很稳。你感觉到这个这个像是树的墙壁不停的压迫着你的血肉之躯，你可以看到外头有微微的淡淡的光芒。或许该不会来到这里人如果挣扎抵抗最后都会变成树木吗？你眨着眼，帮我甩一个 constitution saving throw， hold 住啊， hold 住，卡住吧， hold 住。 constitution 我记得是加16，没问题。你努力的撑着，尽可能不让自己的身体，你感觉到这个树，或是说你现在被困的地方，都有非常非常强烈的甜蜜的味道。可是这个甜蜜的味道，对你现在而言，你现在是痛，还有不满。你晃动着你的身躯，你努力的以这尽可能的。可以活动的空间支撑着自己，那你要做什么呢？我想用我的电爪去扯那些树木，看我可不可以把它扯掉。可以，帮我做攻击，就电爪攻击，攻击命中。21 financial， 没问题，帮我甩伤害。我的 ED 八，八。你努力的抓开了这一个树瓣，你一个一个抓开，看起来这个光芒越来越强烈。你拨开了左右，你注意到你现在的位置，对，你还在地图里吗？你现在的位置正在，还在，你正卡在这里。我快要掉下去了，是吧？对，你卡在这里，应该说你注意到。你也注意到，你这里是一个树木吗？这里都是树。这里都是。所以外面就是一片树林吗？对，都是树林。是有高低差的那一种吗？是有高低差的。大概多高啊？我可以
稍微判断一下吗？没有天机，你可以说的话，这数是已经高到完全不合逻辑的，因为这个是魔法奥杰。嗯，好，好，好，那下一个问题，那只鬼看到我了吗？当然了，我想也是啦齁。那我就，所以我，那我要用附身动作躲起来。好，你要什么跳？你要什么手？你刚出来，就拨开刚出来，还有电锅，你的手要电锅，跳下来 ，OK， 跳下来，好，往下跳 ，OK， 那再就地掩埋，帮我塞个海蝶式，一次是19，一次是看一下哦，加上去的话是17。OK， 我知道了。那再来是这一只鬼了。当然呢，他听到了你的声音，默默的转过身来，咚咚咚咚，来到这里。他似乎在找着你，轻轻的握着他那巨大的木棒子。他塞了16，差一点就看到你了。没有，他没看到你。那你要做什么？好好好好，我想一下，我现在在写，然后再想一下。啊，我在喝灌药。OK， 然后他现在视线不在你身上，就是他现在在到处找，目前还在到处找中。我直接一秒变死啦。OK， 我要喝水。啊，一滴是加一，看能不能补满好了。抖哦，有抖，对，抖，怕爆，超怕。帮我再塞个 stealth， 如果你要继续掩埋的话，继续躲着，就是不动，选择继续躲的话，这次应该就没有劣势了吧？没有，就没有劣势。我看一下哦，加起来的话是19，19没问题。再来就是他了，看着，咚。咚咚，这一只鬼开始再度的寻找你，但是他只甩了2，他并没有看着他现在往这边走了，他的视线是这样往这里。OK， 那你要做什么？他并没看到你，他现在正在努力的找你中。好好，这是个好。OK， 好，我算一下距离哦，一格是5 feet， 所以是50, 15, 20, 25，然后我是只能移动30 feet，所以会，那我要用袖箭射他，然后附赠动作再躲起来。OK， 但是尽可能换个地方躲，不然会对。你那个射箭弹道，对，是先攻击吧，会被抓到。嗯，我看一下，16中。OK， 然后加 sneak attack， 因为他是背对你，所以我要加什么？加你的偷袭啊！你是盗贼啊！好，我看一下偷袭加多少。偷袭哦，额外造成 1D6 哎，所以我现在是 1D4 加 1D4 加 1D6。嗯嗯嗯，是。OK， 好，那我甩一下，你等我一下。没问题，这是盗贼的大家都要经历的一件事情，小算盘。不要，我看一下，3+3+4，七再加上七再加上。12，没问题。你举起你的袖箭，狠狠的瞄准了这个巨大的鬼的背，放出了一发华丽的箭矢。那箭矢狠狠的直接插到了他的背部，看到他发出了扬声高大的哀嚎，这让他感到十分的疼痛。但他还站着，你要做什么？这是很痛。我要换一个地方躲起来。好，走旁边的石头好了。换个地方躲起来。OK， 那帮我塞个 hide 再一次。OK，
看一下哦，加上去的话是16。16没问题，那再来就是他了。但是他当然的，因为刚刚背部插了一剑，他下意识回头开始往你原本的地方走。1、2、3，他要找你。他甩了17，他看到干，他默默的直接来到你的面前，他用光了他所有的移动距离，然后举起他的棒槌，狠狠的往你的方向敲下去。但他甩了6，好没中，砰，狠狠的往你的方向甩过去，但是他打到旁边的鼠头，你的鼠头，你躲的那个鼠头挡，帮你挡了攻击。上头石块直接往下面飞到烟雾里面，你还听到了哐啷的声音。我会怀念你的鼠头。那要做什么？那我要拿起我要双手提起我的武士刀，然后我往他身上砍一刀。OK， 来，加上去的话是20非 natural， 中。然后1d10，这样的话是5，没问题。你狠狠的直接往这个鬼的胸膛直接划了一刀，看到他这刀痕划下去，你发现里头有丝线、针线、蓝色的丝线跟这些都是断掉的状态。看起来这确实，这应该就是你师父打的那一只，没有成功收服的那一只。那我要负责动作给你转。好，那嗨，哦，15 OK， 没问题。那再来就是他了。但是他慢慢的左右看了看，毕竟他看到方向就是往他的右手边跑，他默默的往这边看了一会，开始1、2，停在这里。应该这样比较刺激吼，公开骰他的 perception 比较刺激吼。没有，他没看到。你看到他在这边在犹豫的时候，他默默将他的头跟转过去。是，那你要做什么？我要背刺他。好，那抡起我的武士刀，双手然后背刺他。好，我看一下，我骰一下，加上去的话16中，然后记得筛一下你的偷袭。对，是1d10加1d6，加起来的话是12，够了，已经足够了。How do you want to do this？ 不想一般般的干掉他就好了。OK， 没问题，你。看着那巨大的身躯咚咚咚背对着你，你看着，当然他在没注意你的时候，你已经准备好你的刀子，很快的直接向前奔跑，尽可能的和他贴近距离。最后你当然的看着他在一回头之时，你用你的刀从他的脖子后颈往下滑，开始顺着这个刀痕和切痕不停的往下割，往下划着。你看到每一时你画的痕迹，都可以看到那淡淡的有着蓝光的丝线，一闪一逝的发着光。你眨着眼，你知道它是什么，而且你也确定它是属于谁的。而当然，你往下滑之时，也伴随着这鬼的哀嚎，你也摇着你的头，尽可能的让你握着这把刀的手是稳住的状态，也看着他在这哀嚎之后，也慢慢的陷入了寂静。但这寂静也没有说来的那么的好，因为是这个地方要崩塌了。我尴尬了。戒狱进入，是的，戒狱开始进入那个仙宫五回合，来，你要做什么？你不用这个地图，不用看，这个地图不用看，这没关系。你也看地图也可以，就看你要干嘛。就
是我来的路不是被堵死了吗？对，所以你要干嘛？对，猪头，我想说。然后旁边你也说过跳下去是非常不妙的东西，座椅，就看你要怎么做，你想要怎么做都可以。嗯，哦，那只鬼的身体是不是有师父那种有附魔的针啊？嗯，有。那我想，把针那个有附魔的针跟那个面具一起带走。好。你往前冲，直接快速的帮我甩个 style hand， 看你可以拿多少。style hand， 哦，好，给啊。17，没问题。你睁大眼，尽可能看着这一个鬼，慢慢的变成了一个小小的十字面具之前，你开始搜刮，尽可能的可以。拿多少就拿多少，当然你拿着拿，帮我塞个 1D10 看你可以拿多少，十个。哦，好，嗯，都是附魔的吧？都是附魔的针。好，9个，九个，你拿，哎，你刚好看到这些针都在闪烁淡淡的光芒，你赶紧的将这些，当然丝线已经没办法用了，你赶紧的将。这些针拿起，尽可能的还有一点魔力石可以往后做利用。这些针都是算成，你就把它算成 dot， 这跟 dot 一样，就是飞镖，跟飞镖一样。你也捡了旁边那已经化为十字的面具，捡了起来。而你发现周遭这正在崩溃的环境开始，尤其是你的脚下裂痕出现的越来越多。帮我塞个 Constitution Saving Throw。好，这样加起来哦 ，Natural 团体没有问题。康朗康朗，你看着这些裂痕变得越来越大，但你跳跃尽可能的不要站在这些裂缝上，你慢慢的往前跳，你看到这些裂缝变得越来越大，而且开始布满了整个的圆形的，像是。这属于这一个鬼的地盘式的地方班，那你要做什么？你注意到这地方开始裂痕，开始出现裂痕，而且你发现后面的那挡住去路的石头也脚它的这下方也有出现裂痕，也就是这些裂痕都是布满整个地方的。人从外面跳下去了，哎呀，救命啊！所以是整个场地都布满着这些裂痕吗？是。OK， 好，那我现在又掉一回合了，然后远路折返应该会比较安全吧。那我想要用我的第二回合使用 dash 移动到这个地方。可以，你往前奔跑，来到面前，看到这石头下方都是裂痕，满满的裂痕。当然，原路往返应该就可以离开这地方。但是你看着面前那一颗大石头，好问题，要该怎么过去？该怎么翻越过去？这时你开始感觉到这整个地方开始出现了像是地震般的极大的晃动与震动，左右开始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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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咚的开始摇晃着，从天而降。你看到那些树，那些在做高速开始一个一个摊崩倒了下来，帮我塞个 acrobatic 闪过这些树。acrobatic 吗 ？acrobatic、okay. 对，特技动作、啊。对 ，acrobatic。15没问题，看就痛痛痛，那些树落下来，你闪过这些树，而你也注意到其中一棵树刚好就像是可以当踏板似的，是倒在这里。OK， 那我要用我的第三回合，就是脚踏踏板跨出去。帮我塞个这个的话，帮我做个平衡感判定，帮我做个 1D20 加你的敏捷，这叫平衡感。
Dex 调整值嘛，就是敏捷，敏捷调整。好，我来筛一下，这样加起来是18。没问题，你跃上了这个扳倒的树枝，你看着上头的脸，一个一个开始扭曲变动。你闪过这些脸，往下一跳，你来到了这里。好，你给你算，我要用 dash 直接跑。好，帮我塞个 dex 地图可以关，帮我塞个 dex。好，是啊，我接 dex。OK， 好，看，这样加起来是14，没有问题。你看到这些不停左右的东西落倒的树，你睁大的眼，这不能待久，你往前跑，尽可能的往原路的方向奔跑着，也发现这扭曲的路也开始改变。看到面前有一个小小的正在发光的，看起来像是门或是隧道的。一个小小的地方，这应该就是出口，是出口吧？你加快了你的速度，往前一跃，白光照亮着你的视线。而你在睁开眼时，你注意到你自己在森林里。你眨了眨眼，早上、清晨，你并不在新房镇内，你这是在哪？你看着周遭的竹林，还有徐徐吹拂的风声，或许这里是你看了看，你只注意到这个森林有一座河，而这个小小的河上头，哇，也是一样搭建着一个鸟居，而这鸟居就像是你在那姐姐里看过的，但比起说是有在活动的状态，看起来并没有任何的生命，甚至是那微微的紫色的灯光都非常薄弱。也注意到这一座河上也布满了大大小小的一盏一盏一盏的莲花所制的灯笼。这里到底是哪里？而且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你眨了眨眼，看了一下周遭，这还真是个令难解的问题啊！你晃了晃你的头，看着那上升的清晨的美丽的朝阳。或许找到回去的方法，可能悟道的成员们可能可以给个解释吧。而之后会发生什么事情？而之后又会有什么样的知识，或是帕什玛是否可以了解到什么？我们这些，我们就在这里先告一个段落，因为这样比较美，对，这样比较有那种告一段落的感觉。嗯，我们就在这，我们在这里先告一段落，我们下次再继续他的旅程吧。辛苦了，辛苦了，辛苦。然后深山等的帕什玛，深山等的。升三等了，可恭喜！谢谢。那下一次就是、哦、下一次就回新房了，下一次就回新房。嗯，不用担心了，要去回去新房复命。对，就是下一次就是回新房。好嘞、欸，谢谢阿布，辛苦了，你度过了难关了。我那时候想起了，就是我一生二的 BOSS 战，然后还有很担心，看这家伙会不会有什么第二阶段，我的恐惧素还是压到后面再用好了。嗯，那谁知道呢？嗯，这真的是谁知道、啊、我真的是